制作的这个金属雾面的这个徽章。民主前进挺18金属徽章超有质感，民进党宣传18岁公民权修宪公投，制作一系列小物，首度曝光。这个我们民进党提名的候选人1票，那18岁公民权1票。市长议员拼胜选，18岁公民权也要过关。宣传贴纸未来在候选人近半都能领取，而口罩除了基本款绿色，还有限量的粉红色。民进党也准备上万份宣传手册，清楚说明过去几年政府青年政策。但这么多文宣小物，谁来发？全靠他们。英泽就一起在路边发文宣。民进党训练100名年轻生力军国务卿，副秘书长林鹤鸣跟青年部干部分享经验交流。上周国务卿旗舰营落幕后，民进党再举行进阶密训，25号在台北，周6、周日分别在苗栗、台中，下周在高雄，分4梯次训练。之后他们将投入18岁公民权宣讲以及年底辅选活动。文宣怎么发，其实有很多美感。那在街头怎么样去宣讲训练，它可以让大家可以成为即战力，也对地方所有的提名候选人的政见有一些熟悉之后，我们可以在街头，在任何一个角落分众的，然后分年龄层的方式能够宣讲。民进党冲青年票来势汹汹，因为论文事件冲击高知识分子选票，加上中介法降低网络年轻人对民进党的信赖，让绿营20到24岁年轻族群支持度从7月的73.5%暴跌近2成，年轻选票拉警报。台湾民众党这几个政党出现之后，确实在年轻人的支持度，民进党是有被瓜分的迹象。告诉年轻人民进党的诉求，以及证明民进党是最会照顾年轻人，跟最会替年轻人找机会的一个政党。民进党长期都注重年轻族群声音，蔡政府执政6年，从青年加薪、减税、租金补贴等都获得广大回响。透过具体政策和宣传，要巩固年轻族群支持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袁文博台北报道。